接下来手上的这个卡片，就是所有现场的朋友你们共同的意志来选举出的今晚说出我世界年度总冠军，他就是。 他就是世界上最大的武器，不是坚船利炮，而是拥有一颗友善的心，因为它能使人体会到尊重和温暖。担当就是不恐惧、不懦弱、不退缩，做自己该做的事儿。我做人的标准就是对自己诚实，对他人诚信。对自己诚实可以安心，对他人诚信。 则理得。虽然他已经是78岁的高龄，但从他嗓子里流出的音符，却似妙龄少女般的动听。或许，这就是中国民族文化的魅力。人的一生50%是精彩的，50%是痛苦的，那剩下的90%就是平凡的。冠军得主是。 对着公众说话是一件挺难的事情。我觉得今天能够在鸟巢把自己的那个故事经历说完，已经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突破。我没有想过得什么冠军，能来到鸟巢已经很牛了，很激动，很好了。没有太多的得失心了。那这一次无非就是说，又在一个更重要的一个地方来锻炼一下自己的心智。 也没有说一定要什么名次，觉得第5名也挺好的。如果可以拿到第1名是最好的，但是如果拿不到呢，我觉得也是在情理之中的。对，他就是。恭喜的名字是。 我们要恭喜的名字是江疏影，江疏影。有请江疏影来到舞台中间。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出年度总冠军的颁奖嘉宾，安捷玛国际事业集团董事长王安祥女士，著名演说家梁凯恩先生，共同为年度总冠军江疏影颁奖。 谢谢梁老师，谢谢梁老师，谢谢。好的，谢谢两位颁奖嘉宾，谢谢。接下来呢，还要揭晓我们现场103位媒体的评审以及所有的网友共同来决出的2项奖项。媒体关注奖获得的是，恭喜于荣光、张亮。 以及互动人气奖，吴莫愁、李玉刚，有请几位。接下来我们要请出颁奖嘉宾，上海宇霆生物科技有限公司董事长张雨婷女士，总裁荣辉先生，超越极限集团执行长许博凯先生。 好，谢谢许先生，谢谢，谢谢张女士，谢谢荣先生，谢谢。好，再次谢谢我们的颁奖嘉宾，谢谢各位，谢谢。就是不恐惧、不懦弱、不退缩，做自己该做的事儿。我做人的标准就是对自己诚实。 对他人诚信，对自己诚实可以安心，对他人诚信，则理得。虽然他已经是78岁的高龄，但从他嗓子里流出的音符，却似妙龄少女般的动听。或许，这就是中国民族文化的魅力。人的一生50%是精彩的，50%是痛苦的，那剩下的90%
就是平凡的。冠军得主是。对着公众说话是一件挺难的事情。我觉得今天能够在鸟巢把自己的那个故事经历说完，已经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突破。我没有想过得什么冠军，能来到鸟巢已经很牛了，很激动，很好了。没有太多的得失心了。那这一次无非就是说，又在一个更重要的一个地方来锻炼一下自己的心智。也没有说一定要什么名次，觉得第5名也挺好的。如果可以拿到第1名是最好的，但是如果拿不到呢，我觉得也是在情理之中的。对，他就是恭喜的名字是我们要恭喜的名字是江疏影，江疏影，有请。接下来手上的这个卡片，就是所有现场的朋友你们共同的意志来选举出的今晚说出我世界年度总冠军，他就是。他就是世界上最大的武器不是坚船利炮，而是拥有一颗友善的心，因为它能使人体会到尊重和温暖。担当。江疏影来到舞台中间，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出年度总冠军的颁奖嘉宾，安捷玛国际事业集团董事长王安祥女士，著名演说家梁凯恩先生共同为年度总冠军江疏影颁奖。谢谢梁老师，谢谢梁老师，谢谢。好的，谢谢两位颁奖嘉宾，谢谢。接下来呢，还要揭晓我们